肩关节受伤，手将无法高举，导致无法梳头、洗脸，甚至穿衣服都有困难，生活大受影响。抬到这样子而已，啊，后来我就是发就是检查的时候才知道说又断掉了，痛起来真的很痛。微创肩关节镜，伤口小，疼痛少，复原迅速，能避免肌肉萎缩以及复健不易等后遗症，解决手不举的困扰。智维人医守护爱告诉您，即使使用微创手术治疗肩膀疼痛，就能尽快恢复正常生活。全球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智维人医守护爱，我是大林慈济医院核子医学科王玉峰。其实我相信很多观众朋友们都有类似的经验，有的时候就突然觉得手这边卡卡的，关节这边好像举不太起来，甚至有的时候啊晚上痛到啊没办法翻身，翻身都会觉得痛，有时候只好自我调侃说，哎，年纪大了嘛，这五十肩呢。不过其实有时候要注意到，可能是肩关节的旋转肌它撕裂伤了，而像这样子的一个撕裂伤，其实只要把握黄金的治疗时间，用手术治疗，其实效果还蛮不错的。尤其现在是用微创的这个肩关节内视镜的治疗，效果更好。我们今天很荣幸的请到这个肩关节内视镜的治疗的专家，大林慈济医院骨科林进兴医师，来为我们介绍一下什么是肩关节的内视镜手术。林师您好。你好，各位全球观众大家好，我是大林慈济医院骨科林进兴医师。在进入今天主题之前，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昨天的智慧人医的节目中观众打电话进来询问的问题。请问医师，乳头有不正常出血时，是否就是罹患乳癌？一般我们乳头会有一些分泌物，这个也是蛮常见到的哈。那大部分呢，这个都不是说是乳癌，但是呢，如果是血有血，或者是暗红色的血，或者是鲜红色的血，有这样子的出现的话呢，这个我们会特别小心啊。一般而言呢，如果有持续性的这个乳头有这样血样的分泌出血的话，一般可能是要考虑开刀的。那如果只是偶尔一次两次啊，或者是并不很明显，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子，因为这个很多都是因为乳管里面呢长了小小的叫做乳突瘤，这样子，这基本上是良性的。但是呢，如果是有明显的硬块出现的话呢，那这个恶性的可能性就高了，这个可能就一般要开刀的。乳头短暂性出血不一定是乳癌，如果出现长期持续性有明显硬块时，可能罹患乳癌。观众朋友们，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您随时打电话进来，我们有坚强的 call in 团队来为您解答。首先来介绍今天接受 call in 的医师，肠胃内科曾国之主任，中医部针伤科叶明宪主任，麻醉科陈世轩医师，新陈代谢科高秉如医师，胸腔内科陈义宏医师，护理部姚慧娥副护理长。有任何问题，欢迎您随时call in进来，05-264-8066，05-264-8066。我们常说啊，人这个双手万能啊，可是当这个手举不起来的时候啊，哎，真是叫做万万不能啊。我们今天先来看一下林医师帮我们带来这位黄女士的一个故事。60多岁的黄女士，5年前曾经不小心伤了右肩，在附近医院进行手术治疗，原以为早已痊愈，没想到5年后，她的肩膀又再度疼痛不已，痛起来真的很痛，而且痛的手都不能举高，而且会痛啊，痛又不能举高，就是好像就是只有这样子，抬到这样子而已。右肩疼痛让黄女士的手无法上举，连梳头、穿衣服等简单动作都大受影响。2个月后，她无奈前往医院检查，检查后确定是右肩旋转肌破裂，必须再次进行手术。可是我没想到说真的会断掉，我说，因为我也没有去摔倒，也没有是怎么样都没有，好奇怪怎么会那么痛，又那个提也提不起来，不能举高都不能举高。
肩膀是人体中活动范围最大的关节，上下和前后的屈曲范围超过180度，主要由锁骨、肩胛骨与肱骨三块骨头组成，还有多组肌肉、筋、韧带及关节囊围绕。一旦肩关节中的肌腱破裂或发炎，就会造成不便，影响日常生活。必须再度手术治疗的黄女士，在亲友的建议下，到大林慈济医院寻求骨科林进兴医师的协助。阿林医师他就过来看，他就说啊，这个药一定要开刀，韧带都破裂掉了，所以他说要接看看，他不敢保证说会不会接得起来了，不过他说他尽量给我接。由于黄女士的右肩是旧伤，加上拖延过久，肌肉组织已经萎缩粘连，为了让黄女士恢复原有的手部功能，林医师还是决定帮她进行手术。所以林医师请教一下，是黄女士那时候到您的诊间的时候，她的状况是怎么样？她是之前是有手术过了，她也是一样那个旋转肌破裂，那大概5年前，然后刚开始都还蛮 OK 的啦，然后后来就他会，又痛起来，他以为是一般的发炎，那后来就越来越痛，然后还没来看之前那个几个月就会痛到手都没有办法举高，就是举到就是一点点而已。哇，那生活很不方便。对，很不方便，有时候会穿衣服啦，或者是其他那个任何身那个动作都蛮比较困难。你包括连吃饭都抬不起来了。有时候很。他很不舒服，很困难嘛，很困难，对，对对对对对因为他主要是说他会里面的有一些那个旋转肌破掉以后呢，他会再加上有手术过，对，所以变成一个他会比较会没有力气。OK， 然后到了医院，我们都会帮他安排做一些那一系列的检查。嗯哼，那我们都会再发现，他的旋转肌已经算是旋破裂了。这个是他那时候来的时候的的。对，我们一般都会先帮他照个 X 光嘛，这个对我们都会照着一个那个。锚钉哈，锚钉做之后，它的功能是说，这边有一些 X 光是看不到的哈，这边有一些那个旋转肌哈，内层我们都会把用锚钉把它拉到，哦，它的骨头把它那个把它结合起来。对，那一般都会这个锚钉是不会再跑出来，有可能这个会拉扯到以后呢再跑出来。嗯，一般比较正常的位置是它是在骨头里面，它不会再暴露出来，暴露出来以后就会它会一直很不舒服。所以我们遇到这种有手术过的患者，那有看到这种。里面的锚钉会再跑出来，代表是说里面的旋转一定会有问题。OK， 所以这张是那时候他过来的时候的片子。哎，对对，我们都会这边有帮他照个 X 光的。那后来我们都会有那怀疑说这个是应该是算是比较旋转肌再度的破裂，所以我们都会再帮他再做进一步的检查。一般我们都会帮他做一些那个核磁共振的哈。OK， 那核磁共振来讲呢，我们都会这个是他的关节面，他这个是。它的肩峰骨，对，那这个是一般检查，这个有点那淡灰色的，一般都会到这边来，所以这个已经又断到，已经都缩到这边去，所以这个距离跟这个距离是蛮远的。OK， 一般我们都会如果有缩到这个地方，我们都会算是比较重度的破裂了，对，他黄女士的已经都会超过他那个底线，哇，所以 OK， 就是我当时我跟他讲说，这个是我是恐怕因为。有时候有手术过，然后已经拖了一段时间，那恐怕的这个那个韧性会比较变差，变差，我们的有时候会拉的时候会拉不回来，拉不过去，对，有时候会这个都会剪脱都会粘连这样子。那林师请教一下，所以您说黄女士她是旋转肌断裂，那什么叫做旋转肌呢？旋转肌一般我们来讲的话，它那个肩膀里面有一个几个那个哈那构造，大概先简单介绍一下哈。就是我们这个关节哈，就是我们的肩峰骨哈，肩峰骨跟那个肩胛骨是一体的哦。这个是我们的锁骨，对哦。这个两个关节是我们都会用外面有一个韧带，然后有一些这边有肌肉哈，把它全部都包住。对，它如果它肩膀转动的时候，它的那个骨头位就那个肌肉就给它这样子包住，就会把它包着。对，它不要给它会滑动的时候比较有顺。它里面有四条是。都是会同时这样子运作嘛，如果任何一条有受伤哈，就会比较会麻烦一点。所以旋转肌不是一条肌肉，是四条控制整个肩膀在旋转的肌肉，内转外转，对对这样子。那它既然包在这里面，它怎么会破裂呢？破裂是有算是有很多种因素，然后一般来讲是看那个年龄，对，一般比较年轻的，一般都会有些是一般都会运动伤害的，或者是有些。那个受伤，受伤就有时候会撞到，会已经
撕裂伤的，有时候刚开始症状不是很明显，他也不会很注意到。那一般年纪比较大的哈，比如说有五十几岁和六十岁，一般都会有些这个他本身肌腱会开始慢慢会退化。退化嘛。退化有呢，他本身的话比较特征是这个地方血液循环比较差。OK。哎，他比较容易会退化会变成一个很容易撕裂伤。Okay. 那再加上那个肩峰骨，然后有些长一些骨刺啦，或者是他本身就是比较狭窄的时候，常常都会去磨损。对对对对对。OK。那还有什么样的一些的原因吗？像有一般我们就比较有常见的是我们叫做肩峰骨夹脊磨损症候群。对，那为什么我会再加个磨损呢？它原先是它会这个地方哈，这个地方又这个我们叫这个是旋转肌哈，脊上肌就是关节，一般都会比较通常会看到的是这条肌腱会比较多了，它常常都会这样子会碰在那个肩峰骨的时候，它造成一个这样子，哎，它会举高都会磨损，所以这个原理是会大家都会比较会了解说为什么。那种油漆工啊或者是银角的啦、一直会举手对对对，那再加上那个老师啊，因为老师都会白板样子一直会举高来写的，比较容易会造成一个那个夹脊。哦，年轻的时候不知道啊，年纪大了就慢慢退化了，对，我说变成一个五十肩，五十岁比较会有常见嘛，哎，对对对。所以您是您提到五十肩，那您讲的这个东西哦，或者是说这什么旋转肌的破裂，跟五十肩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一般来讲哈，他那个五十肩是说，我们就讲一句四十压五十肩嘛。对，四十压是说四十岁就开始腰酸背痛了，五十岁就开始会肩膀痛了。好、okay. ，所以一般这种我们五十肩是说比较有那个常见的那种年龄来做一个区别。对，这个里面就不是说只有那个旋转肌破裂，有可能是我们的肱二头肌腱发炎，或者是有些像刚刚讲的那种夹脊症候群， okay. 或者是一般的发炎都有可能。它是五十肩是它是比较属于它会一个果嘛，那它有个病因，然后病一定要查出来，哦，是不是说那个旋转肌破裂，或者是刚刚讲的那肩峰骨或者讲骨刺，或者是有一些发炎，哦，有些东西都可以用药物治疗这样子。所以也就是说，五十肩其实是这么多相关问题的一个总名称，就是，但是它造成这个原因可能是不一样的，就是蛮多的，嘿，是。哦 ，OK。那如果说像黄女士这样，如果说肩膀曾经受过伤的人，或者曾经有过这样，它是不是很容易再破裂？一般就我们就会这种旋转肌破裂过的病人，有手术完以后，我们一般都会教育说，还是会之后会需要保护了。哎，毕竟是已经有受伤过了，补过了，衣服一样嘛，衣服已经有破掉了再补。那你好好的，那我就一直是拉扯它，还是会再破啊？对对对对。有时候就我们就会要补好了，就不是说有那个容器都是会没问题的。嗯哼。那老天爷给的那条已经都破掉了，我们就把它想办法把它补回来。补回来。那一直要你要好好的珍惜它，怎么来工作啦，怎么的比较有不适当的那种，可能会比较要注意一下这样子。那所以您可不可以简单讲一下说，有哪一些是属于像这样子的高位肩颈，像您刚刚讲说油漆工啦，对不对？是。除了常常举手的这些的工作之外，还有哪一些可能会容易这样子？有些都会不一定的工作，有时候会跟运动也有关系的哈，就比如说有一些那个投球 ，OK， 或者是打羽毛球或者游泳，也是会，也是会，因为他一般都会上肢的那种比较有需要运动到的，对，一般都会比较容易造成一个这种那个旋转肌会发炎。OK， 发炎久了之后，它变成一个慢性哦，那个发炎就会那就容易就会韧性会变差，很容易造成一个那个是一个破裂这样子。是。谢谢林医师刚刚的讲解哈，所以肩膀对于人来讲真的是相当重要哈。这个我们很多的动作都需要靠肩关节来运动。那但是如果肩关节受了伤或有问题的时候，该怎么处理呢？我们再看下一段的影片。骨科林金星医师检查后发现，黄女士的右肩旋转肌破裂情形严重，评估是旧伤再度破裂，且已拖延两个多月，手术再度结合困难度较高。不过黄女士请林医师尽力而为，手术房里林医师为她进行微创肩关节镜手术，先将旧的骨钉取出，再清理周边粘连的组织，接着将破裂的旋转肌缜密的缝合补强后完成手术。那个时间拖得比较久的话，它就会萎缩，到时候开刀的时候会不会再缝得起来不敢保证。不过我算是很幸运了，还有那个，还有林医师的那个医术比较高超，他全部给我接起来。
但是不能体重的哦。我知道。那下个礼拜三先放，先那个拆线。对对对。然后就是拆完线以后，我会教的那个运动，慢慢做。就是。哎，对对对。这个是就做10下，一天做3次。一般我们那个开刀是用那个微创嘛，所以小小的伤口。对。微创肩关节镜手术的优点是伤口小、复原快，手术后比较不会有肌肉萎缩、复健不易等后遗症发生，因此黄女士在手术后隔天就能出院，疼痛感也比之前大大减轻许多。就是上次给我开那个医生开的那个刀痕是这样子，这样子。那我这次来给林医师开是不一样哦，他是用那个那个叫做微创手术，是打洞的，打几个洞这样子。对啊，所以感觉上比较不会那么痛。举高来，这样子来，慢慢来嘿。但是我到90度就好了，不要太高，这样就够了。哎，来慢慢放下来，OK， 还好，来过来，这样子就可以了。术后一个月的黄女士，右手已经可以慢慢举高，不再有疼痛感。林医师除了教导她肩膀复健动作以外，也叮咛她不要提重物，避免再度破裂。而每日的肩膀复健也要按部就班进行，才能恢复肩膀原有的活动力。感谢林医师哈，安尼。很亲切，而且越好的医术包用得很好，伤口又不大了哈，把断掉的全部都接起来。他说以后会恢复到像正常一样，对，所以我很感谢他，感恩他。哇，林医师，这真的是蛮神奇的哦。黄女士讲说，之前开到手伤口都这么长，对，那您这一次是不是三个小洞就把这个恢复的还比原来的更好？那您是怎么帮黄女士做治疗的？一般的我们都会先做一个诊断嘛，哈，诊断我大概会，我们都会一般比较常用的是说，我们第一个我们会先照 X 光，对 ，X 光照的主要的目的，我们就看她的那个骨骼的那个有没有问题，对，比如说有她本身就骨骼有问题的话，我们会就会看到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对正常，我们都会这个叫肩峰骨 ，OK， 跟那个肱骨的中间，我们都会这个会一个缝隙，它不是说这个里面都没有东西，我们一般都会这个会有一个肉，对，它这个旋转筋。它已经破裂了，就缩掉了，就会这个肱骨都会慢慢往上滑掉，就像这边对变一个变小了，变窄，那个关节对那个空间不见了，比较不见了。所以我们接着我们看到就表示它已经都会重度的破裂，所以我们一般都会再安排一个那个核磁共振的检查哈。对，它这个我们正常的，我们先来讲，这个是它的旋转筋 ，OK， 一般都会借条，慢慢会到那个骨头再把它接一条就蛮完整的。然后就破掉了，就从这边破掉，然后这个会慢慢会收进去，变成一个这个，跟王女士一样，王女士会已经缩到这边去，更远。嘿，这个我们都会做那个核磁共振。一般我们来讲的话，这个我们想办法，这个跟建成一样，想办法把它接到这边来。所以之前都是我们都会比较那个传统的做法，我们都会直接会开刀，好，把那个手术把这边的哈那个三角肌啊什么把它切掉，把它割开，然后再把它想办法拉过来把它缝。目前我们都会用那个微创的哈，所以一般都会不太需要用这个动作了。是。所以您现在微创的那个帮林女士治疗的情形是怎么样？就我们都会那个先用那个有那个用那个内视镜哈来。看看一下，我们都会这个有一些那个有破洞，就那么大对，破那么大，所以这个是一般都会这个是会跟那个骨骼是会在一起的，所以我们都会一般都会用那种的内视镜的哈，我们都会这个用那个缝衣服一样然后一针针把它缝出来就有些又把线我们就用小洞里面把它拉出来，那这个也是先把它。那拉过去，那连个把它一针一针把它缝回来。另一个，它原先那个破洞是这么大，我们都用因为手进不去嘛，我们一般都用那个比较有那个比较有小的，就像那个有器械我们代替手指一样，慢慢给它把那个线给它把它一条条把它拉回来，那把它那个一针一针慢慢把它缝，那缝到我们都想要的那个地方它把它拉回来以后，我们都会把。这个旋转机把它固定在我们的骨头上面，这样子，哎是，这个是这样子手术的困难在什么地方？
困难就是这个是会有时候就会他的那个熟悉度了。OK， 因为他们洞很小嘛，对，洞很小，所以有时候就会跟那个一般那个什么那个传统开发有点不太一样。因为传统开发有一个缺点是它会里面都是一直血乎乎的，我们这个做的没有什么血，就很干净，对，很干净，看得很清楚，对，看得很清楚，对对。那它还有什么样的优点呢？优点一般我们都会不太容易会破坏到其他的软组织，比如说三角肌啦，或者是其他的那个韧带，有不必要破坏，我们都不会破，我们都会用那个小的那个伤口进去把它处理，这样子，嘿，一般都会，第一个疼痛会极少啦，那第二个它会。破坏的东西比较少，所以它恢复会比较快。所以像刚黄女士讲啊，哇，之前那么大一个伤口，对对对，现在三个小洞就解决掉了。对对对对，是。那像我们刚看到这个黄女士，你有指导她做这个复健的运动嘛？对不对？是。但在这个中间，术后她要注意到哪一些事情，还有她要做哪一些东西？那术后我们都会分解那个她那个破洞是她的大小，对，那里面有她的那个韧带的她的那个状况。有些是会，比较不会韧性比较好啊，比较有健康的哦，比如说有急性受伤还是怎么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提早赶快来做复健。嗯哼。比如说黄女士一样，她会第一个年纪也大啊，第二个她那个之前有受伤过，或者说有些那个韧带有些会她的韧性跟那个力量比较不足的时候，我们都会先给她保护好。嗯哼。主要是说她骨头跟那个我们的旋转肌给她长好，然后再做一些那慢慢做复健，那个是不难紧。不难挤，挤的话就会反效果。那李医师，你可不可以示范一下说，那要做哪一些的复健？那我们平常像是我要注意，我就是可不可以？一般的我们都会举高的话，看那个刚开始我们都会用三角筋固定嘛，三角筋固定，那等到给它慢慢给它长好。那我们一般都会用那种两只手，然后单手不能举高嘛，我们都用一般用。另外一只手把它拉着，那被它扶着，那不要给它慢慢给它这样子举高，或者是我们另外一个抱胸的方式。这样子可以慢慢这样子举高，也都反正就是一步一步让它能够慢慢举起来。对对对对对，如果你要很用力的拉扯，我们都缝的那个线有可能会这样，反而不好，就会就裂。就是反正就是一步一步加上来就是了。那我们都会第一步是把那个关节的活动给它，对，给它把它那找回来。对，好了，就我们都会再训练那个肌力。嗯，哎，肌力一般都会训练大概2到3个月，看它的那个严重度这样子，还是。所以你会建议他在做什么推拿啦这些东西吗？怎么也不像从中医的推拿啦、传统治疗啊。推拿的我们都一般都不太建议的，因为已经有一个破洞的东西，你再推拿，其实再一直拉扯，一直在弄，反而会破洞会比较大，破洞比较大，反而会很蛮对对，有一些二度伤害，是。好。谢谢林医师今天带过来的一个介绍。其实很多问题在他早期的症状都蛮类似的，以肩膀这些问题来讲，其实到要有一个正确的一个诊断，那接受一个适当的一个治疗，其实很多的问题很容易恢复，把握黄金时期做最好的治疗。其实我们希望大家都有一个健康的身体。自由人医，手无碍，我们下次再见。常听到有人得到猪头皮腮腺炎，然而你知道腮腺也会长肿瘤吗？通常腮腺肿瘤越来越大的话，当然又增加手术的困难度，也会增加颜面神经麻痹的风险。腮腺肿瘤主要治疗方式以手术切除为主，开刀时利用颜面神经侦测器就能够精确切除腮腺肿瘤，避免颜面神经受损。下周一志为人医守护爱与您分享腮腺肿瘤切除手术。